这是一半的火龙果捏爆，这是另外一半的火龙果榨成果汁，让它一点点的渗透。OK， 我们10分钟后见。A few minutes later. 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前段时间呢，我用我的布衣清洗机做了我家地毯清洁能力的测试，整体表现我是非常满意的。今天呢，我直接一步到位，在我的飘窗坐垫上面做一个深层次清洁能力的测试。然后清洁的第一步呢，是先给它喷上高温的水，然后通过这个水呢，把污渍给溶解掉。我刚才已经喷了一遍水，溶解掉之后呢，然后再给它吸附走。OK， 第一遍清洁已经结束了，整体表现还是不错的，差不多清洁了有80%-90%吧。毕竟这个海绵垫确实挺厚的，里边吸附那么多污渍，所以说呢，等会儿呢运行完第二遍应该就差不多了。开始工作。第二遍清洁也结束了，相比于第一遍来说，第二遍就简单太多了。现在我们检查一下成果，然后看一下4个面吧，色面都是不错的，对吧？正面，然后还有反面，然后最后呢，就是激动人心的时刻，要见证奇迹了。看一下它里边这个海绵具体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。现在给它拉开，先给它看正面吧，大家看一下正面，一个手不太好操作，看里面，原本是红的，对吧？看清洁完里面，算了，另外一个手也上来，我给它扒下来。OK， 我现在给扒开了，看里面，这是正面，这是正面的，看里面都是这样的状态，已经完全很干净了，并且呢也很干燥啊，吸得很干燥。除了这个表面这层布呢略微有点潮湿之外，这个海绵已经很干燥了，对吧？再看反面，很牛逼啊，很不错，真的是科技改变生活呀！各位家人们，这个东菱的布艺清洗机，经过我2次的测试。一个表面的地毯的测试，还有一个这个包括床垫啊这种地垫深层次清洁的测试，整体表现我是非常满意的，都清洁得很干净。最后呢，我再测试一下它清洁完之后的干燥程度。这个是个卫生纸，10公分的海绵，如果里面有水没有吸干净的话，这个纸肯定就会有点潮湿，对吧？我现在用力的按压，你们看侧面，按压，然后看什么状态，几乎是干燥的。这个有点出乎我的意料啊。确实有点出乎我的意料，因为这个海绵里边都是中空的嘛，它这个清洗机13000帕的吸力，等于把里边的污渍还有后来我喷的水全部给它吸干净了。我觉得家里边凡是有布艺的，包括地毯呀、窗帘呀、包括床垫呀，买一个布艺清洗机真的我觉得非常不错，好吧？今天的测试完美结束，拜拜。